一下。我刚刚做完这个视频的剪辑，然后剪的时候就发现，做的开箱还怎么？这是整的。因为刚才就是大家要看全程的话，我不是在洗牌嘛，中间就是跳出来2张牌，我是平时不拿跳牌，我是要就是在抽牌的时候想到我心里的问题，完全问完了，再去拿最上面的牌，然后也很少会从中间抽牌。结果这次就是先跳出来这2张牌吧，其实我都没有仔细看是什么，做剪辑才发现，哎，这不就是我最终抽出来的那2张牌吗？最终就是不是洗嘛，然后最后就拉了一开，就是说从中间抽一张，结果抽的时候这2张还是就是粘在一起，也不能叫粘了，总之摸出来就是2张牌。哎呀，所以有的东西就是天意，你知道吗？什么叫共识？什么叫巧合？我觉得世界上没有偶然，只有必然。然后这个我又去翻了一下这个教程，提前的预习了一下课。这张是代表说财务回报，就是代表你努力的在这个财务上会有各种各样的反馈。你提前，比如说你付出一份努力，得到一份收获。然后这张是代表一种平衡，代表说你在财务上的这种审慎，还有你去如何做到这个财务的规划。然后到这张呢，就是丰盛，极大的财务丰盛，财务自由啊！隔着屏幕将这个极好的财富能量献给大家，和大家一起分享。我觉得用这副牌去做就是事业财富这个方面相关的占卜主题，应该真的会很合适。哎呀，开心！如果有缘你看到了呢，那真的就是很恭喜大家，我们一起分享这个美好的这个财富能量。然后也祝福大家，不管你现在是上学还是上班，能够就是收获一个财富自由的人生啊！这个时代最希望的东西哦，呵呵来恭喜大家！那就先这样啦。Hello，小可爱们，今天我们做一个扑克牌的开箱，这是一个也算是限量版吧。是清华博物馆的，清华大学艺术博物馆的一副扑克。因为我最近3月份就要开始去学一个扑克牌占卜的课了，可以说是梦想成真，因为是很想跟着学的一个老师，他终于开课了。然后那个课前需要准备扑克牌，我就去到网上淘了一大圈，想淘一个比较特别的，将来留着做占卜用。因为上课的时候主要还是用普通白面的去做笔记就好。然后看了一堆，真的这个，因为网上玩花切的很多，就是把这个扑克牌各种翻来翻去的那种花切，所以那种扑克牌是很漂亮的，当然也很贵，可能正常价位在100左右，然后那个再到限量版一些的那种，就已经要奔向300-500了。然后这副扑克的话，大概是30多，不到40，就是很合理的一个价。而且很漂亮，而且重点是它每一张都不一样。它是，把这个阿富汗一些金饰印到了上面这个扑克上。哎呀，好期待！哎呀，看看怎么，昨天把指甲剪了，现在还抠不开了。嗯嗯，我终于把盒子抠开了。它这个上面还有一个限量发行的一个号，能不能看见？我看看这个胶，这上面有一个号 ，A 开头的。我这应该是第412副。哎，我觉得就是有一个限量号在这儿，就很有特殊的感觉。哎呀，哎呀，它这个就是封底哦，还是挺有民族特色的。然后整副牌就很华丽了啊！看这个反光，老刺激了。然后所有的封底也都是这种金色的一个图案。当然，我觉得这个图可能本身也会有一些出处吧，但是因为这方面的累积的知识量不够，所以就只能猜测一下。然后这个揪卡，2张揪卡，这是一个，这上面都会有字去标明，就是皇冠和这个戒指。哎，我觉得人类在这个金饰上真的是走的挺远的了。
之前我看过一个元代的金饰展，我当时就很震撼，我说哇，1000年前金饰就可以做的很细密嘛，它都不是这种大块，是在一个很小的镜片上做的特别细，有点像那是什么工艺啊？就是总之看起来，呃，已经细到了我觉得都超出了这个那会儿可能工匠该有的那种工艺水平。哎呀，我们一张一张看哈。哎，真的可长知识，有种逛了一次这个博物馆的感觉。所以这个到时候，我觉得做起这个占卜来能量还是蛮高的。因为之前看了好多扑克牌，它就只有 Ace，还有那个 Go 圈 K，可能是有不同的设计型的图，中间的以数字牌都没有什么特别的，所以有很多看了就只是看上了人家的那个特殊的那几部分，然后就这个就每张都不一样，还长知识，哎，老长见识了。哎呀，现在真的是好喜欢这种金灿灿的东西，不要太香。哎，真好看，真好看。黄金真的也是永流传啊！之前有听罗伯特清崎说，黄金是上帝的钱币，就说这个东西啊，就历经时空，它不管经历多久都是有价值的。不管是在货币上，还是说在一些就比如说电子元件，也是需要黄金的。真好看呐！我记得好像以前古代的玛雅人就已经在用金饰了。之前看过一部分金子的，这个是，哎，它是面具还是什么？哎，真的很好看，金子又比较软，然后做各种饰品的话，就可塑性比较强吧。这个特别像之前，阿拉丁，就是迪士尼的阿拉丁里面有一个黄金之手的那个故事。大家有兴趣的可以到这个网上查一下，比如说，各个古代文明的黄金的饰品，然后当然就是咱们祖国自己的这种各朝各代的黄金饰品，就真的是非常好看，而且非常有趣，那个工艺太巧妙了，真好看，真好看。这个不是金的吧？啊，这看起来像铜的呀，怎么混进来一个这个？但是也很细了，它这上面这个纹路，哦，我看看啊，举个焦能不能看清楚？尴尬了，这上面纹路很细的，都是需要好好的雕的。这是个短剑柄。为什么那会儿那么喜欢手型的一个吊饰？哇，那会儿就有耳夹了。这是个耳夹，还不是耳针的那种。啊，真好看，真好看。我觉得这种就非常非常开眼，性价比极高，性价比相当的高。阿弗洛狄特，哎，阿弗洛狄特这个名字是哪神还是月神来着？哇，项链就是金子加松石啊，看起来就很好看啊！看完了，哎呀，好特别哇，好特别哇！有兴趣的可以入手这副卡牌，不过就是可能等了稍微时间有一点点长吧。它是30天内发货的。哎呀，金灿灿的。虽然这是扑克牌，但是我觉得依然还是可以找一下它的牌魂的。这是我们抽出来的第一张，我觉得还是比较有意义的。然后这里我还是洗一下吧。这个卡牌非常的滑，跟之前买的神谕卡那是我不是同样的这个材质，这个面可滑可滑了。
哎，这就算抽出来了吗？这个可以算一张。一般，抽哪张呢？呀，抽出2张，哎，还都是金币呀，这是没有洗干净吗？可以，可以，可以，可以。方块，虽然我现在还没有学，但是至少在基本的这个花色上还是比较能够搞明白的。就是我们的这个方块赤裸裸的，它就是代表金钱，很好，我喜欢。然后跟本身的这个金子的主题也非常合适，而且这个也是准备将来拿这套牌去做我们的这个占卜专门用的牌。哎呀，期待一下啦！我真的是好期待我这个课能赶快上完。整个3月份大概会上4次课，然后这个之后就会在我们平时大众占卜里加入我们的这个扑克牌的这个主题的占卜，或者是加扑克牌的解释，所以到时候就真的大家敬请期待哈。然后有希望就是来做扑克牌占卜个案的，也可以提前预约。好的呢，那我们这次就是这样啦。顺便就是这个上面有一个，嗯，有一个二维码，如果大家有兴趣的，可以截屏扫一下，看看是不是可以发现一下有关于清华大学艺术博物馆的相关的一些信息。好的，我们这次开箱就这样啦。开心，么么哒。